准备好了吗？好了，3、2、1，就送你的57508零，你真的给我买了？这个好久了。什么意思？怎么送到破纸啊？对，我给你展示一下了。这啥呀？这是我为你做的打字机。打字机？放一张白纸上去。什么啊？这能打字吗？对呀，这我是拼了8天8夜呢。好了。